这就不行了。师傅，您这边修表吗？对，什么问题？您帮我看一下吧。好的。这个表一看就不是国内的。对，这个表是我爷爷年轻的时候在瑞士出差他买的，年轻的时候戴的，现在年份也挺长了。您看能帮忙修一下吗？因为这块表对我爷爷也挺重要的，我看他最近老是盯着这块表在发呆。女孩说，这是她爷爷年轻时在国外出差买的表，表早在几年前就不走了，但爷爷依然对这块表恋恋不忘，经常把它拿出来看。眼看爷爷的生日马上要到了，女孩到店里找到我，希望我把这块表修好，送给爷爷一个特别的礼物。这不仅仅是一块经历岁月洗礼的表，更是一位时间的守望者，记录着往昔的点点滴滴。有爷爷年轻时的意气风发，也有他和奶奶的爱情故事，还有爷爷生活中那些平凡而珍贵的瞬间。那时候时间似乎流转得格外缓慢，每一秒钟都十分有意义。如今岁月如梭，这块表也随着时光渐渐老去，但它依然承载着爷爷对过往深深的怀念。现在我来拆开检查，看看能不能帮姑娘把这块表修复好，大家来一起见证一下吧。
可能你看这条视频只有6分钟，可我却花了几天时间才把这块表修好。大家能不能花1秒钟的时间吗？点个红心支持一下手艺人，我在这谢谢大家了。如果你有手表问题，点我头像就能够找到我，我会一一答复。